鏡上面白與桃紅的 cream， 寫着 Happy Happy Birthday Sweet 16。16是要你會轉變，他昨日常蓄起馬鞭，他現在電髮和搽 hair cream， 他長滿幻術轉身一變已16。從前他笑面常愛望布甸，傻氣像笑片，為何現忽然而太百千，如偶像照片。他怎麼忽會這般可愛？我眼共我心齊喝彩，忽找不到法子遮蓋，我眼裏閃出那些愛。